没有大家水啊！可是我没有到数到啊，我没有数到。我们这个位置刚好烟没吹过了。对啊。我在那边看的都是烟，另外一边应该都是烟。而且我们这边中午这边车。另外一边还有另外的，所以我们这边看得到。感觉好湿。再换点。